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同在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接着上一周分享。因为上一周我们给大家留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把这段经文没有解完。那么呢，这周呢就到了交作业的时候了。那么我们今天要把这段经文跟大家呢解释清楚。但是呢，我只能尽我所能。如果呢您听完我的解读之后还是没有精准，那您可以再参考一下其他的一些个解经资料或者是视频。那么如果您通过我的解释了解了这段经文，明白了，我希望呢您就照着这样的教导去行。因为我们读圣经就是为了去行，而不是我们只是明白道理而不去做，这样是不对的。所以为了我们更好能够行出真理，我们就应该了解真理。那么这一周呢，我们所解决的就是这一段难解经文之不义的管家。那么首先通过前一期的解读呢，我们大家已经知道了这个故事的梗概。如果您没有看过前一期的节目呢，麻烦您可以先把上一期节目看完，再来过渡到这里。首先在这里我们的前提已经知道了，管家肯定是不义的，管家做这件事情从世俗的眼光来看也是不对的。但是耶稣为什么让我们去学习管家呢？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。我们到底学习他什么呢？首先我们要清楚一些前提，那么就是管家是管理财主的所有的这些事物，也就是照顾他的生意。那么管家做了这件事情以后，他有没有出事？答案是没有出事。也就是财主不仅没有责备他，没有拉他去报官，没有把他关在监里，反而还称赞他有智慧，说他聪明。那么这就是一个前提，也就是说呢，主耶稣告诉我们，学习管家虽然有些事情按照我们世俗的眼光来看管家做的不对，但是这是管家在他的职权范围内所做的，而且管家做了这些事情之后，不仅没有出问题，而且他的后半生还过得不错。我们可以想象到的是，主人一定是辞退了管家，但是管家被开除了以后，他的生活过得怎么样呢？我们可以想象到的就是管家一定过得还是不错的，因为他通过他的职务之便使很多人受益。那么那些被他减免了的人一定会来感谢管家的，也就是说管家帮他们省了很多的钱，这些人呢反过来一定会答谢管家。所以管家离开了财主之后，他的生活照样过得也很不错。所以这个财主为什么夸奖这个管家，就是说你很会用你的权利为你的将来铺路。也就是说这个管家是一个深谋远虑的人，他可以想得很长远，他想到了离开的主人以后他后面的日子怎么过，而且他的确过得还不错。而关键问题就是说，他所使用的这些钱财没有给自己招来麻烦，反而让自己后面的路过得很好。这就是我们要学习的。所以主耶稣并不是要我们利用我们的职务之便去做一些事情之后，反而让自己遇到麻烦。打个比方，如果你去做慈善，去周济穷人，那么你用你的职务之便挪用了一部分资金，最后呢触犯了法律，
把自己关到了牢里，这就是没有意义的事情了。主耶稣从来没有叫我们这样做。我们可以看看管家就是这个道理，管家做了，而且呢，他给人免去了很多很多的钱财，但是呢，他自己却没有事。当然，有人解读呢，其实他免去的都是利息，主人的本金还在，所以呢，主人拿他没办法。或者我们觉得还有另外的一种可能，就是说管家其实是帮助财主赚了很多很多的钱，那么就是说财主把他的生意交给管家，管家经营得很好，所以对于财主而言，管家帮人免去的这一部分单，其实从财主的角度上来说也不算什么，因为财主真的很有钱。虽然从我们的角度，管家已经免去了很多钱，但是对于财主而言，可能也算不得多少钱，这都是有可能的。但不管怎样的一种真实的情况，对于我们来解读圣经，其实并没有太多的帮助。反正我们需要知道的就是，财主动用这些钱之后，他没事，反而呢，让自己受益，为自己铺路。所以耶稣告诉我们的就是，我们要用今世的钱财为自己铺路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则。因为圣经中所提到了，在为自己铺路的这件事情上，今世之子比光明之子是更精明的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世上的人往往比基督徒更懂得怎么用钱。今世之子就是这世上的人嘛，光明之子指的就是神的儿女，这是很清楚的。也就是说，往往基督徒在钱财这个问题上真的不是很聪明。那么下边一句就变得更难解了，就是要用不义的钱财去结交朋友。什么是不义的钱财？结交什么样的朋友？那么对于基督徒而言，我们为什么要去结交朋友呢？结交朋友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主耶稣让我们去结交朋友，所以这里只能指的就是基督徒在世上你需要做的事情。那么基督徒在世上要做什么呢？就是要去传福音。我们结交朋友的目的也就是要把福音传给他们。但是主耶稣又告诉我们要用不义的钱财去结交朋友，这就变得比较难懂了。我们来打个比方，有时候我们去传福音的时候，为什么有些人面对福音那么的反感？因为我们其实并没有想跟他们去交朋友，而只是单纯的希望让他们了解福音。我们带着极大的热情去传福音，但是呢，我们只能嘴巴上讲，只能是呢把这些消息告诉他们，反而有时候结果不见得好，因为这会使他们觉得你来跟我接触的目的就是要传播你们的宗教。就是从外邦人的角度，他一定会这样想的，就是说他们会觉得你和我接触并不是因为我们兴趣相投，或者是呢我们有话可聊，而是你只是单纯的向我传播宗教，你是带有一定目的性的。所以好多时候我们传福音会遇到这样的障碍，别人会觉得你目的不纯。所以基督徒要善用你手上可以能够使用的一些钱财，去跟这些人做成朋友。比方说组织一些活动啊，聚餐啊，这一类的活动的话，可以是一个很好的传福音的机会。可能你不一定很喜欢这样的场合，有些人天生他喜欢社交，
有些人呢并不一定很喜欢社交，或者是说你喜欢的社交并不一定是这样的形式，可能你更喜欢去喝茶，但是呢这批人他们就是喜欢吃饭，你怎么办？你要不要跟他们一起吃？你要不要去认识这些人？如果你不去认识这些人，他们又从哪里听到福音呢？其实这里边讲的大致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。又比如说今天的女人的这个圈子里边，喜欢做美容啊，其实我们知道女人做美容一类的都是很费钱的。那么如果你真能接触这样的一个群体，你说我是基督徒，上帝造我就是最漂亮的，那么我们就不披金戴银的，我们也不穿漂亮的衣服，我们也不去修指甲，我们也不去做眉毛。那么这样的话，你怎样和那些人去交成朋友？怎么样去把福音传给他们呢？也许你是一个基督徒的姊妹，你并不很是热衷于做美容、做指甲、做眉毛，但是你毕竟挡不住这世上的女人很多都是喜欢去做这些事情的。但是我们从圣经的真理我们看到，其实女人爱美丽，女人喜欢装扮，其实也和圣经的真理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圣经并没有告诉我们女人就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。那么作为女人，如果你有一定的经济能力，你买一些漂亮的衣服，你做一些装饰，然后呢做一些美容啊、保健呢，其实也并没有和圣经的真理做抵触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基督徒的姊妹，那你身边就是有这样的人，他们还没有听过福音，那你就应该跟他们一样加入他们的群体。可能你并不喜欢，没关系，但是呢你为了传福音，你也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去跟他们结交朋友，为的就是可以把福音传给他们。我们每个人在世上的钱财都是神所赐的，我们到底要用我们的这些钱财去做些什么事情？那么从华人的角度来讲呢，很多人省吃俭用，留给子女。那么有一天你面对神的时候，神问你，我给你那么多钱，你在世上又为我做了些什么呢？我想这是无言以对的一件事情。所以基督徒要善用钱财。善用钱财并不一定是我拿钱都去做周济，都去给那些个有需要的人，然后自己一生节俭，过着非常简单简朴的生活。当然勤俭节约是一个美德了，作为基督徒呢，不应该铺张浪费，这是我们都知道的。但是这世上也有很多人，他们的经济财力也是不错的，但是呢他们也去享受生活，他们吃高档的餐厅，他们去打高尔夫球。那如果你的经济实力允许你也可以这样去做的话，那么你是不是也可以去跟这些人去结交朋友呢？难道你非要和那些打高尔夫球的人说，我们该打羽毛球吧，羽毛球比较省钱，打高尔夫球太贵了，然后呢你加入我们的羽毛球团队，我来给你传福音？效果肯定是不好的。其实最好的效果就是你加入他的高尔夫球的圈子里边，当然前提是你的经济实力是可以加入他们的圈子的。所以从外邦人的角度来说，你向我传福音，首先我们要是朋友啊，首先你要和我一样啊，
你在什么事情上都跟我们不一样，那我为什么要听你说呢？我本来生活很好，那么你把你的宗教传给我，那么告诉我要吃简单一点，生活简朴一点，一下改变我的生活，那我肯定是不愿意的。当然了，也许呢，你和一些个经济实力不错的人去结交成朋友以后，把福音传给他们，渐渐的他们发现其实快乐幸福并不一定都是钱能够给予的，也许他们会跟你一起做更多的事情，这个也说不定。但是这里边所告诉我们的就是说，你要使用你的钱财尽可能的去和一些人去结交朋友，当然可能与你自己的生活方式不太一样，但是呢，为了传福音，你可以去那样的去做。因为这世上的钱财总有一天会散去，世上的一切都会被改变。那么神在今世给了你的这些财富，你要想办法把它转换到天上去。只有属天的财富，那才是永恒的，地上的财物都是会毁坏的。那么我们今世所拥有的这些财富，应该成为我们为将来铺路的一个工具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钱是要用来为我们的将来铺路的。我们的将来在天上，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要把它转化成属天的财富。所以在今世的钱财上，你要善于使用。只要是对于你属天的生命，对于你属天的财富有益的事情，你就可以去做。也许在世人的角度上来讲，是一种浪费，甚至有些钱财是处于一种灰色地带的，但是都没关系。神说，你要为你将来想。这也就是后面所说的，在最小的事上忠心，大事上也忠心。最小的事上不义，大事上也不义。这说的是什么呢？也就是说，你在地上的这些钱财你都使用不好，在天上你何来的财富呢？在最小的事情上你都没有做好，那天上更大的事情你当然也做不好了。如果有一个朋友聚餐，那么他们都提出呢，去一个比较高端的一个餐厅去吃饭，他们都同意这样做。那么你是基督徒，你说我比较习惯于路边吃一碗面就好了，那个高档的龙虾鲍鱼啊，我对那些东西呢也没有什么兴趣。那是不是这样做的话就会变得很扫兴？如果一桌上的人都不是基督徒，都没有听过福音，因为你拒绝了这一餐饭，他们就没有听到福音了。对于你来讲是损失，对于他们来讲也是损失。所以说，不义的钱财去结交朋友，很多时候讲的也是这样的道理。不义的管家所使用钱财为他的今生铺路，基督徒要用自己今世所拥有的财富为你天上铺路。所以有些钱财可能看上去像是浪费，看上去像是无用，但是呢，有可能就是这样的一个机会，你就把福音传出去了。这对别人是有益的，对你自己也是有益的。所以我们学习不义的管家，并不是要学习他的不择手段，我们要学习他的就是要懂得为自己将来去想，为自己去铺路。所以有些钱该省的要省，但是该花的也要去花。千万不要守着今世的钱财，在天上却一无所有。
现在大家明白了吗？同在，我们下期见。